这条街啊，之前超级繁华，这边全部都是夜市摊儿。哎呀，每天晚上熙来攘往的人特别多。你看现在，你看这会儿才是哎呀七点多钟，但这会儿七点多钟啊，像以前西安的凌晨三四点。西安可是个不夜城，就是凌晨这一两点人还是超级多的，尤其这条街，这不可能是这个样子。现在吧，这安静，掉根针我都能听见。走，咱去超市买点东西。超市人不多，这菜供应挺充足的。哎，像咱们国家这个生产力很爆表啊，自个儿肉红烧排骨算了，你给咱顺便说就行了。这疫情期间这价格没咋涨，正常价。这五花肉没买上，买了33块的排骨，哎，没错，红烧排骨算了。哎，又到了大队最爱的这区域啊，白酒区。好多粉丝说不喝西凤啊，咱这都拿一个这。哎呀，这漂亮的西豆汁儿叫陕西酒。焯水之前把排骨也可以洗一下，冷水下锅，八角放2个。这煮什么肉啊，都是冷水下锅，各位记着，冷水把这血沫子能煮出来，可千万不敢拿热水煮肉，热水煮肉完了，血沫子给打出来。这放以前这肉汤还能用，现在就不用了。这排骨捞出来，再来炒个糖色。其实这糖色啊，你要是觉着不太好炒，很简单，老抽就行。把这冰糖啊，大火炒化，行，化掉之后关小火，把它炒成枣红色。这会儿关小火，放排骨，看没，大泡冒小泡。把你这料放进去，所有的料看颜色上完之后，炒料翻一下，再加热水啊。这水加多少呢？没过这个肉，水加到刚没过这个肉就行了。料酒这是灵魂啊，各位。生抽多来一点儿，对，你看这颜色太漂亮。盐稍微来一点儿，盐少许。胡椒也很重要，这做肉。让大火煮个10分钟，把它再调小火炖上1个小时 ,OK。再溜上3个馍，1个小时了啊，来看一下。哇，太香，哇，这个看这个颜色。我的妈呀，这得好二斤就。你看这炒的这糖色，哎呦呦呦，掉了一块，哎呀，行啊，这肉绝对香，哎呀，这得好二斤。我已经觊觎这瓶酒很久了，嘿嘿，大白粉，来上一杯。嗯，太美了，来各位，走着啊。哎，赶紧吃肉！哎呀，来点好的。这肉真太大，炖了我整整一个小时，真棒！再来一个。没办法啊，这排骨啊，边边角角太多了。其实正儿八经生排就那一点点。在家咱自己做个这种，吃上这个，感觉快点。再来个整，光吃肉行，弄个整。哎，就着这排骨吃，油泼辣子。其实对老陕来说，这油泼辣子就行了，应该是这么吃的。把这加上，这太美了。这馍把这油一吸，你都不管了。起火，刚整个再来一点肉汤。以前呢，小时候上学的时候，我记着吃不起肉夹馍，我们就是买个馍。让人家师傅给把肉汤给加一点，嗯，这肉好吃。就这一顿你还有啥要求呢？对吧？
少酌一瓶哦，不敢多喝。等酒虽好，不能贪杯。嗯，这不是吹啊！你照我这方法做排骨，比外边卖的好吃。我记得小时候饿的时候，就是把厨房的锅盔，把那锅盔在锅里边炕一下，炕干，然后从中间劈开，把油泼辣子一夹，然后撒点盐，稍微来点味精，那太好吃了。就是油泼辣夹馍，不是有那句话吗？油泼辣一道菜，我们在陕西，这油泼辣在西安跟菜一样。这酒跟二锅头都是清香的，都属于清香型，但是啊，这汾酒入口更绵。哎，这就不像陕西的西凤爆，甚至很多人说喝带苦味，但是老陕就是爱喝西凤。你给啥呀？你看，在家吃就这边便宜。你看，我买这排骨花了30多块钱，买了这么大一堆。你在外边吃这一盘，70-80得有吧？是吧，各位？还是假的？成本不到40块钱。你看，把孩子迷上了，算上有些贵。花更深，花更艳。